Hello，师妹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集分享一款我女儿做的香煎鸡肉，她上大一，非常喜欢鸡肉。这是她给我们一家做的晚饭。需要两块鸡胸肉，把它切成片状。然后把鸡肉的两面撒上盐和黑胡椒粉，腌制一下。全程要用中火来煎制，把鸡肉放入锅中，不要放任何的油。把鸡胸肉的两面都煎成金黄色，基本上就熟了。Should be about ready. I'll do it all. Okay. 锅中倒一些橄榄油，再做一个配菜，番茄、土豆。先把洋葱和葱花放入锅中，炒出香味后再放土豆丁。盖上盖，把土豆焖熟。如果锅太干的话，适当加一点水，这样再盖上盖，继续把土豆焖熟。土豆完全熟了以后，再倒入番茄和青辣椒。最后撒一些适量的盐和黑胡椒粉就完成了。番茄土豆，它做的非常的简单，由于加了洋葱和青辣椒，味道还不错。我女儿非常注重营养健康，她做的菜都非常的简单，而且不油腻，味道也很不错。它的这款香煎鸡肉没放一点油，煎出来却外脆里嫩，一点都不柴，非常的好吃，有点烧烤的味道。
非常感谢朋友们的点赞、订阅和支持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见。